连载小说，散场。五，下一位。那三个男生互望一眼，相继起身，鱼贯走上舞台。短暂的交头接耳之后，右手的小个儿率先发言：我们三人偶尔会翘课，到撞球店敲杆，偶尔扮猪吃老虎，借着和别人打网子，骗点零用钱花花。没有反应。还有中间那个戴眼镜驼着背的高挑个儿赶紧补充：上礼拜三考历史，我们因为办园游会太忙没有念书，所以分别带小抄进考场，然后偷偷交换答案，结果还是没有及格。矮个偷瞄银幕一眼，大伟依然没有反应。矮个无奈又补充一段：一个月前我们三个曾经深夜摸到人斑斑花蔡慧那家卧室外头，结果啥都没看到，还被他家的大狼犬吓跑。观众席传来一阵窃笑。不够，不够诚实。大伟摇手道：我要听的是你们之间的罪恶，这算什么话？可立想挑拨离间。沉默。就这样了。大伟的语气严厉中充满了不信任。此时三人中一直未发言的娃娃脸突然说话了：都是我不好，我对不起你们。上回考试作弊是我自己心虚，偷偷跑去向导师告密的，导师答应让我及格，但要我假装成绩和他俩一样。他喘口气，不敢看两个同伴的反应，继续说道：偷看蔡慧那换衣服也因我事先通知他家才失败的，可是我这般讨好慧难，连朋友都出卖了，他还是不理我呀。我对不起你们，我不配做你们的朋友。我。他说到这竟放声大哭起来。阿寿，你怎么可以对我们做出这种事呢？矮个气得直指他的鼻子：我和竹竿白教你一场了。好了，够了。大卫冷冷地打断了他们的对话：你们算是说了真话，我也不为难你们。张兄。一道希望之光又洒了进来，但这三个高中生却依然吵闹不休，没有离去的意思，直到另一名霹雳队员的推挤才把他们赶了出去。这岂非人性的悲哀？可立想期盼已久的东西得到时居然变得无所谓，只因得到的已非当初想要的了。